请问台票迄个银角啊，拢总有迄个1块的、5块的、搁10块、20块，啊，搁有50块这几个单位。你敢知影？咱咧看到20块的迄个银角啊，正面是虾米人？我嘛会使甲你提示一下，伊有一个，伊会使讲算2个电影。哦，卖足济钱的电影。哎呦，电影哦，我知啊，啊，虾米人？是莫那鲁斗。哦，你哪只巧？为什么是？敢是？因为电影嘿，啊，过来，哦， 2部，嘿， 2部迄部電影有分2集，哎，等下頂頂下下甲嘿嘿啊，彩虹橋甲太陽旗，哦，嘿，袂歹，有你注意到咱台湾的电影哦，袂歹真好真好。所以讲你的答案是莫那魯道，莫那魯斗，对唔对？嘿，这题很难，这题就困难呢。 10块汉尼块嘛，啊，咱要纪念啥？纪念咱的原住民的抗日英雄，就是咱讲的莫那鲁道，吼。啊，所以咱就是咱的这个新台票20块的这个银角啊顶悬，的正面就是放伊的像，啊，搁有一个啥无赦的抗日纪念碑。